你们赶紧抢这个大容量的鸳鸯电火锅吧！它之前一个卖到199的，年底了，厂家为了赶在冬天旺季之前冲播销量排名，直接给你降到一个不用你100也不用你90的，连80块钱都不需要了。什么价格？你们自己点小黄车去看一下，肯定会惊艳到你们的。而且贴心的给你们买好了运费险，你们收到货满意留下，不满意退回去就可以了。它是7升的大容量，满足3到10个人使用，还是一体成型的设计。我们打火锅不串味不渗漏的，内胆还是高密度不粘的，平时用它煎鱼、煎牛排、煎鸡蛋都不会粘锅的。它是2000瓦的大功率，打火锅速度特别快的，而且它还可以两边独立控温的。你们平时打火锅有喜欢吃辣和不吃辣的，就可以一边清汤一边麻辣，满足一家人的不同口味需求。就这个质量，这个颜值，70几块钱，这个价格不是天天都有的。喜欢的小黄车下单，错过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